阁下一再闯我采莲庄后院，实不把我郭某人放在眼里。既然如此，别怪我不客气，送客。嗯 这么怕人进入这个房间，就是怕看见这个吧？月明之时，佳衣之身，静石旁，不见不散。霍庄主啊，若是我没有猜错的话，这应该是噬魂写给许娘子的信啊。都在庄内，二位为何要用如此隐晦的方式相约呢？你对他们做了什么呀？ 我怎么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儿？也许是他们俩苟且密信私会，刚好碰到我发疯的二弟，就把他们给杀了。嗯，把罪责呢推到一个疯子身上，也倒是安全啊。可是七年前，王姑娘死的那天晚上，郭坤不在庄内啊。镇上的刘家少爷可以证明他根本就不在场。王娘子死的时候，郭坤是不在，可是不能证明许娘子不是他杀的呀。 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啊，郭庄主，这两副药渣你可还认得呀？这其中一副是郭坤往常喝的治疗疯病的药，而这一副，是我从库屋里翻出来的。我已经拿去给郎中看过了，这两副药根本不同。昨日这副分明不对症，喝了反而会让人更加的狂躁，所以昨夜郭坤才出来发疯吓人。只因你想让郭坤来当这替罪羊，我说的没错吧，郭庄主？ 郭庄主，诗魂明明在采莲庄住了很长的一段时间，莲池中的诗香花种就是最好的证明。而你却说他只住了三日。这若非心中有鬼，你何必为这点小事撒谎呢？什么诗香花种？我根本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那陈万乱葬岗十年来连续失踪的荒尸，你不知道吗？要不要我帮你回忆一下？ 或者叫人挖根莲子底下看一看、啊。即便是痴傻之人，也不是见谁就能学谁的。他能学的，一定是身边最亲近的人。所以郭坤嘴里说的那些胡话，根本不是在发疯，而是在模仿你杀人当天晚上所说的话。嘿，你跑不掉了，跑不掉了！走吧，我看你往哪跑！郭坤打向方多病的那一掌，正是你打向尸魂的八卦形一掌。 为何许娘子最后没走成，反而死在了采莲庄？事后尸魂又去了哪里？郭庄主，你不想说来听听吗？郭庄主不想说，那就让我来替你说吧。我猜事情是这个样子的：十年前，尸魂不小心跌进你家的莲花池，巧被许娘子所救。尸魂因为这副外表吃了很多的苦，所以胆小自卑。但许娘子心地善良，没有把他当成怪物。 反而收留了他，两人也因此互生情愫。好了，谢谢。你猜忌欣喜。啊、想来对许娘子苛刻，失魂便相约许娘子私奔，可是被你发现了这字画上的秘密，所以你恼羞成怒，杀了二给我去死吧！啊！恰好那一、个 正被郭坤目睹了你杀人的全过程，郭坤记下了你打向尸魂的招式，也瞧见你背尸藏尸的过程，所以才背着骷髅到处乱跑。谁又会在一个疯子的举动呢？但是你知道呀，他所有的行为都是对你杀人的模仿。你怕事情败露了，便将计就计，只好把责任推到你这个疯弟弟身上。 我说的对吗？不，不是的，不是我父亲杀的那些人，不是的。<laughs> 这只是你们的猜测而已，毫无根据。难道你们百川院就硬要把罪名扣在我的头上吗？你想要证据，简单。你想干什么？让人开口说话的法子，我有的是。